啊，加猪子和笋，还会有一个这个窝头啊。我不知道今天下这么大雨，主要是我今天出门的时候那雨还不大呢。我出门十几分钟吧，那雨突然下的巨大，我都不知道今天有这么大的雨。是速干的，是速干的，我这个都是速干的。但是袜子跟鞋不是，袜子跟鞋它得吹呀。我这个衣服和这个裤子都是速干的。门没关上，门当然没关上，饲养员还跟这内场呢，这是怎么关门啊？人还没回去呢啊，人还没回去呢啊，人得回去才能关呢啊，人还没回去呢。那不知道是不是台风影响啊？那台风不都已经结束了吗？啊，是不是那个因为那个这个后续的这个影响呢？我不太清楚，反正今天这雨是挺大的，比那个北京前2天发那个橙色预警那天下雨还大。今天早上啊。欢迎凌峰。好，蒙兰马上要出来了，各位啊，蒙兰马上要出来了啊！大家一会儿不要激动啊，不要尖叫啊，大家。好，来了，速度很快啊。先拿了窝头吃啊。先拿了窝头吃。不过小熊是一个背身的吃啊，背身的吃窝头。那个台风的话，江浙沪都有影响。哎。游客您好，请您爱护动物，文明游园。在参观游览时，请您记下来，然后留下注明，还游客一丝清净。感谢您的配合。动物园几点关门？动物园是7点关门，熊猫馆是6点一刻闭馆啊。但是不要赶晚来啊，不要赶晚来，能这会儿过来就这会儿过来啊。太晚的话，蒙兰很有可能就休息了。打剥了2根笋啊，好像那边会好一点，咱们去右边吧啊，咱们去右边吧，那边角度可能会稍微好一点。好，在这儿吧，咱看看小侧脸啊。蒙兰是直播呢啊，是直播。谢蒙兰，谢蒙兰，不是蒙兰。
好，我们看看芒兰的小测试啊，可以看芒兰吃2根3根水啊。待会儿估计还要再挪到左边去啊，一会儿再挪吧。欢迎大家来到阿3的播报酱，大家下午好啊！咱们现在看到的是西直门3太子芒兰，咱们喜欢芒兰的可以给主播点一个宝贵的关注。咱们这边呢以播芒兰为主啊，基本上一天都是蹲守在芒兰这里。那么想要了解芒兰的日常，想要天天看到芒兰可爱的画面，那么麻烦给主播点一个宝贵的关注了啊！谢谢大家。玻璃隔音嘛，这个玻璃的话肯定有隔音的效果，但是它能隔多少声音，这个咱不清楚，咱没有到里面实际的去听过啊，但是肯定是有一些隔音的效果的，但是能隔多少咱不清楚。欢迎小白鸽，欢迎亲亲宝贝。你勾哥是谁呀？好像时光机。哦，没来。萌宝萌玉还在北洞，不在。萌宝萌玉在四川了，现在。不是，那人家都叫姐哥，你非叫勾哥。你要往左吗？不是，我说他呢。不用。我说你要往左，我可以再往左挪点。毛宁，下午好，毛宁。比心毛宁，下午好。这个是什么单元？它现在是上面拿这个有小花椒。那个心情。左手一根，右手一根，均匀咀嚼。欢迎兔儿，欢迎483376。
宝玉啊，宝玉那边的话，我这块没有什么消息，但是他们有那个小道消息，有小道消息，他们小道消息说是好像还没行呢。小道消息说是还没行呢。比心猫宁啊，比心猫宁。就不能看熊猫前有个科普短片吗？叫安静。这个你可以给那个动物园提提建议啊。它那个进熊猫馆门口的时候，其实有一个屏幕的啊。进熊猫馆前其实它是有一个大屏幕的，你可以给那个动物园提提建议什么的。高兴，真的想看。比心雪莲啊，但是这个建议得您去给这个动物园去提啊，跟我这块说不行啊，因为我这块不属于动物园啊，我这不是动物园的这个官方直播间。咱们先看那个红山的猴子，红山那猴子。看小福包。对，慢慢像我有的。欢迎 F 大叔。个人觉得那个用户平常比心小福包。欢迎 Sweet。现在看的这个是2点钟的加餐啊。这会儿先说完了，飞就换了黑深色的、红色的。过来点。过来点，你过来点。我今天高兴是多微信。行。没了。这是萌兰吗？对，是萌兰。我揍他了。是萌兰。我要正看的，看那个谁那儿拍的照，然后我看那个那衣服才比较正内射门开了，小福包，是的啊。内射门目前是完全的自由进出啊，内射、内场、外场都是自由进出啊。很明显，说你笋笋吃完了吗？你拿竹子了？拿竹子开吃。那你吃小包不想吃吗？不想吃啊？不想吃。你吃吗？主播今天看见麻雀进来了吗？没注意哎。有一点点。没注意啊，因为我这屏有点小，我这看不了那么真着啊。但是这几天的话，萌兰外场的那个鸟其实挺多的啊。昨天跟那边带大家看了看外场，然后那边其实有好多的那个小麻雀在飞。
啊，内场的话，你看这个咱屏幕上又是这个玻璃反光啊，又是啥的，再加上我这屏幕又有点小，我这块还晃，光线晃啊，这晃我这屏幕也暗啊，我这看的不是那么清楚啊。我说实话，我现在就是看个大概齐，我能知道我这画面里照着蒙兰呢，就不错了啊，我看不了特别的细。欢迎 F 大叔，喝兰花草。这玩意儿有点大了，声音。欢迎雪雪。参加的小黄鸭上线了吗？没有，没有。咱还有2周呢，正好还有2周。然后9月宝宝这边就全收完你。你看小姐姐早。小宝。蒙兰猫妈，咱们现在看的就是西直门3太子蒙兰。2点加餐的笋窝头已经吃完了，现在是在吃竹子。比心小宝。比心小宝。比心小宝，看看啊，陪伴之旅能开多少？今天咱陪伴之旅挺快的哈，昨天都到下午才能开，今天好像上午就可以开了。哎呦，可以，小宝，可以啊！哎，目前看你这运气不错呀，1110，又开到璀璨了。
最后一个是璀璨是吧？可以啊。压轴出场。再带一根竹子，挑呢。又够后面的竹叶子去了。哎，没有，从竹叶子里又选了一根竹子，非常精准。对，往这边站一点，往这边站一点，有反光，有反光。啊，有反光，有您的反光，往这边来的。对，您可以看我这个，没事没事。对，那块有，您可以看我这个，嗯。都是在直播呢。对，都是直播。原来我们虽然说住在老家，但是在一环系，对他来说哦，这还有根笋，又找了根笋啊。谁带口水？啊，前面那个人。这样没有，那。大兄弟，来，来这儿，大兄弟，什么东西在响？什么东西？传声波一样。是噼里啪啦的声音吗？嗡嗡的声音，机器一直在工作的事儿。现在还有吗？现在还有吗？如果现在没有的话，那就是我的风扇的声音。啊，我的风扇的声音。啊，那就是我风扇声。啊，那现在没有，就是我风扇声。那我把风扇开小点。
啊，没事儿，我就开小点，开小点，也别干扰大家的这个观看的这个体验。啊，要是有这个风扇声音吵的话，大家跟我说一下啊。因为可能是这个离我的这个麦克风比较近啊。如果有这个声音，大家跟我说一下，我稍微把那个风速调小点就行了。北京怀念哥，下午好，怀念哥。咱们有上午没看直播间的各位啊，或者是才进直播间的各位啊，跟大家说一下啊，今天目前，从早上到现在啊，是萌兰是自由出入内场、外场、内设的啊，这个内设门打开了啊，各位啊，内设门目前是打开了啊，打开的状态啊，不是199啊，比心怀念哥，比心怀念哥。今天中午萌兰好像没怎么休息啊，没怎么休息，一直在活动啊。咱们有一部分没拍着，然后但是也拍到了一部分啊，有一部分没拍着，但是也拍到了一部分啊。啊，没事，豆子没事，我知道这个意思，但我也不是怕影响到大家的这个观看体验嘛啊。如果我的这个风扇声音吵到直播间的各位也不太好啊，也不太好，我得稍微调小点就完了。就是我跟大家说，就是如果有听到这个吵的这个风扇的声音，记得跟我说一声啊，我调整一下啊。因为我听不到直播间大家听到的声音是什么样的。今天中午萌兰都没咋睡啊，一直在活动啊，活动完以后这个又吃了会儿竹子啥的。还有中暑，哎呀，没事，我要真中暑了，我就把这个风扇开大了，没有那么不舒服啊，你吹着点肯定是舒服的，哦，都看到作品了是吧？哎，是。今天小熊在外头的那个木架那块啊，这也是非常的可爱啊。要回到内设去了啊！这个就是回到内设了啊！你看这个门是开启的状态啊。这个是回到了内设啊，这就是萌兰的这个回内设的小洞口。目前的这个门是一直打开的状态啊。作品好甜是吧？哎，大家这个喜欢作品的话，可以去点赞上花啊，各位啊，可以点赞、评论、上花、转发都可以啊。躺下了，在这车躺下了，我看见了。咣当了，在那侧睡，我终于可以歇会儿了。这一中午我累死了。欢迎 BB 哥。我不会。啊？回内设躺下睡觉了，回屋了，谁也看不见的。好像玉蝴蝶。
我估摸着这个得3点半见了，我估摸着，有感觉吗，各位？有感觉吗，各位？中午没怎么睡，这会儿不再睡会儿啊？这今天中午属于熬夜了都，今天中午都属于熬夜了啊！这没睡啊，应该是没睡。估计得睡了吧，估计上午得睡了。上午哎，我就摁着呢，然后给它拍一拍。没有任何遗憾。得睡会儿。睡吧，睡吧，睡吧，睡吧。这玻璃反光，对，这玻璃反光。这玻璃应该是有3层啊，3层玻璃，至少3层吧。我看它这个反光都是3重眼，是吧，小白哥？这绝对属于熬夜了啊，绝对属于熬夜了。今天啊，这中午基本没睡啊。他回内社待了那一会儿，估计也不像睡着了的。哎，这个赛真可惜。哇，这个赛。然后你这样看，那个黑皮刚刚穿的那个，刚刚那个比心小白哥。我吃了解冻的牛肉，吃了1锅牛肉。比心小白锅。5分钟还没到就上班。吃了2点半起了。欢迎若彤。刚刚吃完，3点半还得。欢迎江哥。3点半。直接把我送到欢迎不上火哥。我们一会儿我们中午也喝。哎呀哈，蒙兰睡了，我怎么睡呀？下午好，江哥。我怎么睡？替我花生，该练练站着睡了。哎呀，该练练站着睡了。主要这会儿出太阳了，知道吧？你说找个地儿靠会儿吧，也不好找。找个地儿靠会儿也不好找。
昨天中午也没休息，今天中午也没休息啊。我这个也是今天也是属于是有点累了啊，有点累了。